接下来要关心的就是第六届这干农会啊，到底是当时要办，还是要伫咧对办的相关单位啊？特别是这绿委会啊，即马拢无啥要讲。今仔就我这相关单位针对着即届这干农会啊，诶，委员报告去这里法院啊做了报告。啊，有哪讲了讲，真有可能会伫咧十二月、这十六、甲十八这三天，真有可能伫这台北燕山饭店来举行。对了，十几天之后要在台北登场的第六届工党会，到底举办的时间和地点为何？主管机关真保密。不过，被要求到立法院针对了工党会委员工作报告的调查局，在报告书明白写着，工党会时间由十二月十六号到十八号三天，地点在燕山饭店。人家十六号、十七号，还有燕山饭店的饭店早就被包了，那你只能说来说不知道，燕山不知啊。燕山大饭店的确，我们也掌握到十六、十七那个饭店已经满了。谁定的？不知道，不知道，因为当然是饭店的秘密。面对着立委的问题，管单位赶紧以相关的细节爱等主办单位通知才有法确认。不过因为第二届工党会台北燕山饭店发生了严重冲突，警方表示相关警察已经做好妥善规划。这次的维安规模到底多少？是不是要像2008年那一次是帝王级的？维安没有规格，勤资才有规格。动辄要六七千人去保护成如果说有不利的啊，对，有这个不好的情资在，当然我们要提升。虽然燕山饭店的观点有利警方维安的部署，不过第二届工党会造成了群众警察之间严重的冲突。即马是汇报点点机关如何将民众不方便搞到上街，警方表示会审慎规划。记者做报道。